Excuse me, miss, you haven't seen a little Roper? 这哥们儿是个历史学教授，为了证明自己的研究理论，他斗胆向校方申请斥巨资去某座小岛上进行学术研究。一听得斥巨资，领导们瞬间不乐意了，但思索再三，他们还是同意了。不过三人可给这哥们儿下了最后通牒，如果这次研究再没实质性进展，那他必须立刻收拾滚蛋。说完工作，那家庭这边呢，哥们儿妻子英年早逝，他一直和10岁女儿相依为命。由于哥们儿潜心工作，不善交际，和女人打起交道来还总是很笨拙，所以他一直没找到对象。说是迟那是快，转眼出发的日子到了，哥们儿和女儿跟随